橘子皮加一物能够把你体内30年的老痰都带出来，这是真的吗？看完这条视频您就明白了。橘子皮咱们家家都有，千万不要直接去吃了。今天就给您一个橘子皮的新吃法。平时呢总是感觉嗓子不舒服，咽不下去，吐不出来，非常的难受。哎，那我跟你讲，这个古老的搭配可真的是太好了。如果说你是口干、口苦、口臭，还光咳嗽没有痰，你一定要去试一试。如果是出现了这样的情况，那我们身体的问题就会出来了。不管你是40、50还是60、70的，跟您说这个方法特别的好，而且还很方便。有位李女士，她就是经常喝再多的水，还是觉得嘴干、嗓子眼。当时呢，抱着试试看的态度，哎，你还别说，现在她说话可有劲儿了，那美美的，精气神十足。用她的话来说呀，每天开心的都跟朵花似的，吃得好，睡得香。今天呢，就把这个方法分享给大家，希望能够帮助到更多的人。首先，咱们用少量的橘子皮去掉内部白色的部分，晒干后备用。老一辈的人把它称之为橘红。接下来，咱们准备一颗罗汉果，又叫做神仙果。接着把它们放在锅里头一起煮20分钟，这两个加在一起，就把源头给它掐了。搭配好呢，无论是从口感上、功效上，它都是叠加的。老祖宗把它称之为清痰饮，这流传了有上千年，不得不佩服老祖宗的智慧。所以有条件的家庭一定要点赞收藏，做起来了，能够解决每家每户的大麻烦。咱们大家可以准备材料自己制作，嫌麻烦的朋友可以点击左下角的小黄车。我们一直都在喝这个搭配好的罗汉果茶包，每一袋呢都是经过科学配比的。配料很干净，还额外添加了甘草、茯苓、陈皮，一次一包，开水冲泡即可入口，清润甘甜。从现在开始，用它来好好的爱自己、爱家人。